这先让我来带您来看到第一则关于台湾8月的电力景气灯号。台湾综合研究院今天发布的8月电力景气灯号是呈转向的黄蓝灯，这代表制造业开始出现转向讯号，但国际经济前景不明，复苏力道仍存在不确定性。半导体业对景气展望也抱持审慎保守的态度。台综院分析，8月国内产业用电主要受惠于气电共生自用电量的低基期效应，加上消费支出畅旺，使得跌幅大幅收敛。而光电材料、电脑电子及光学制品等电子业，以及塑橡胶制品、钢铁业及机械设备业等业别，用电成长皆优于7月表现，推升经济成长微幅向上。台综院进一步指出，下半年有望继备货效应及人工智慧 AI 等新兴应用商机，推升科技产品及传统货品需求，加上第二季国内强劲消费动能助攻，第三季民间消费持续。感谢您收看 TCMIC 电力 CNC News。本集的 AI 语音由优声学进行合成并赞助播出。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，如果您想要收听完整影片，请搜寻 TCMIC 关注我们的节目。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